妈，你们好，我们是立谷6年班的学生，在这我的语句，我想用这句大好信的对接语句。大家 Happy Mother's Day！ 你辛苦了，谢谢你为这个家付出那么多，祝你永远青春美丽，母亲节快乐！因为我爱你，祝你母亲节快乐！妈妈，你辛苦的照顾，让我们每天都很健康。谢谢你，祝你母亲节快乐！这一学期的照顾，虽然我在家里很听话，但是我还是很爱你。妈妈辛苦了，祝你母亲节快乐！谢谢你这12年来的照顾，让我们这12年都能很快乐的过。虽然我很容易让你生气，但你还是会让我把笑容展开。谢谢你。谢谢你，让我每天都过得很幸福，也要照顾哥哥姐姐，真的很辛苦。
校。